还有随从趁乱也跑了出来，可是安德烈不会让他们逃走。
让自己急速弹射。一番搏斗过后，这只魔兽很快就被他们解决。但眼下留给他们还有一个难题，那就是如何摧毁那座风暴祭坛。为此，一行人专门组队来到此处。但随着他们不断的嘶吼宣泄，爱丽丝倔强地从地上爬起，因为她看到了千载难逢的机会。她的首要目标就是巨龙的翅膀，她必须破坏巨龙的飞行能力。